随着老飞一声怒吼，立即的火力射向了天空。隧道中涌出的机械章鱼刚冒头就遭到了致命的打击，在无数武装机甲的攻击下，机械帝国的先头部队被攻击得七零八落。但战士们根本不敢有丝毫松懈，因为他们面对的是冷酷无情的矩阵帝国，无关信仰，也无关荣耀。即使明知有死无生，也根本没有一个战士退缩。一旦他们倒下，人类就会彻底沦为机械帝国的奴隶。但越来越多的机械章鱼已经杀入了基地，冰冷无情的机械根本不在乎伤亡，机甲战士往往一个疏忽就会付出生命的代价。上方的炮台也渐渐压制不住喷涌而出的章鱼，这些可怕的机械怪物如同蜂群一般涌出，只片刻功夫就将塔台吞噬。更坏的消息传来，第二台钻机也进入了基地。与此同时，隧道中的汉默号正在用各种匪夷所思的动作全速回援。这艘战舰上装载着仅剩的一台电磁脉冲仪，但飞船也吸引了无数章鱼的围攻。章鱼